嗨，大家好，我是杨小胖。这期我真心想聊聊中国足球。我是不是一个球迷？我从来不看球，但是没办法，因为啥呢？年轻人也好，岁数大也好，现在离不开手机。我在扒拉手机的时候，不断这种，对吧？这个中国足球、中国男足进入我的视野，他在恶心我的，挑战着我的底线，挑战着我的神经。我真想给这个足协，还是世规足协管啥呀？给大家一个建议吧，咱中国足球上取消不了，对吧？你说。培养这么十一个饭桶出来也确实不容易，但是咱能不能以后就是咱们怎么说呢，在我看来啊，中国足球这么一场比赛都是被人拿过去被人强奸，对吧？咱被人强奸咱悄摸的，对吧？咱就别进行转播了，行不行？就是你可以被强奸，对吧？对我来说是吧，你都无所谓，对我来说更无所谓的问题是你能不能不要把你这种享受的表情呈现在我们大家面前，就这么简单点。我也真希望的所有就是中国人嘛，对吧？就是远离中国足球以后啊，就是我也希望这些足协什么的，还有包括这些媒体啊，咱中国这个男足人就别转播了，咱别丢人现眼了，行不行？就给我们一个普通人，对吧？一个这个好点的空间吧。还有就是我也不明白，就是为什么国家会吃巨资培养这么十一个饭桶？据说对吧，吃着海参，住着五星级酒店，更牛逼的是团队巨大。据说好像我也不知道球场上十一个人是吧？一个108人的团队啊，我不知道说的是不是国足，好像是男足啊，108个人，对吧？里边有11个饭桶，我想知道那这90来个人是做什么用的，是不是负责给饭桶负责盛饭的？真的我不明白，这么庞大一个团队啊，竟然还能戴着中国的帽子出去丢人现眼睛。我也不知道国家对这种东西到底有没有一定的治理措施。我认为就是我们丢人现眼，咱说咱都知道，现在互联网也好，怎么对吧？每个国家都有自己的荣誉感，自己丢人现眼的东西吧，就别往国外去丢人去了，对吧？咱说自己人看着不好，外国人看着不好，干啥呀？中国14亿人，找不着他妈11个踢球的啊？那都踢成什么哪样了？还好意思去转播？还有一些就懂什么玩意儿的，咱就不提名了，咱大家也别骂人家，没有用。为什么呢？说白了，他不知道中男足饭桶啊，他也知道，那没办法，为啥呢？他得靠这些饭桶去活。有一天对吧，哪个大哥一拍板的，行了，中国这些饭桶别踢球了，他不就饿死了吗？没办法，对吧？所以说站在他的立场上，就这些饭桶再饭桶，对吧，他也得想办法留住这些饭桶，或者说这些饭桶，对吧，说白了只要踢球只要转播，对吧，他总从他最起码，对吧，他是这个解说也好啊，是评论员也好，对吧，他还能从这些饭桶身上得到一些利益，所以说他会想尽一切办法，对吧，去力挺这些饭桶。但是对我一个普通老百姓而言，你知道吧，就是还这个话能不能让我眼前清净一些，就这些饭桶你们国家认为有必要留下这些饭桶，对吧，那你就让他们继续踢，咱踢球的时候咱就别宣传了，行吧，你爱上哪踢上哪踢，对不对？说白了就是咱最好是，我希望以后啊，在我们这个所有的媒体当中看不到中国足球的身影，对吧？冲击战我们知道了，我们又被又出去了，对吧？又被强奸一次就完事了，对吧？就知道就是就被强奸就完事了，就不需要在我们看过程了，对吧？你们这个东西你们就愿意怎么转怎么转，就我真就希望以后在我们中国这儿，在我们中国人，在我们中华人民共和国这儿，对吧，看不到中国男足的身影，对吧？你们可以去踢，对不对呢？还有那个卖票，咱就别卖这个票了，行不行呢？是多缺心眼的人，都踢成什么奶样的，看着自己国家，看着自己的中国被强奸，还气得白眼买票去看，我也理解不了这些人。我就希望不要再支持中国男足了，以后让他消失，对吧？我就希望以后我们电视里看的就是女足，不管怎么样，最起码就是即便我输了我不丢人，我能看到是一个体育精神。这个我认为，我本身也是搞体育的，我认为这个东西就是要的是这种精神，并不是说体育一定有输有赢，对吗？输了不代表一定是可耻的，赢了不代表一定是牛逼的，对吧？你赢的光不光彩，你输的这个东西怎么说呢，输也能输，也有气势，赢也有气势。问题你现在在我看来换成我一样，无非说白了可能昨天，对吧，这个0-2的局面，可能换成我这样十一个饭桶是0-30，但是有啥区别吗？都是输，都是三步，我也会，我比他还溜达呢，对吧？那我小官步一走，对吧，小腰一掐，那我小四方步往前一晃，我比他晃的还有派头子呢，那有啥意义吗？所以说咱就别转播这个东西了。我最害怕就没有对比就没有伤害，你知道吗？我现在
全网都在骂，问题是我不想看，但是没办法，问题是骂又有什么用呢？对吧？你告诉我骂他有啥？我真喜欢那种外面那种球迷，对吧？你瞅着，我看哪个国家我没看着啊？那家伙数着球迷上去给一顿暴打呀！我也真喜欢黑这样，对吧？在现场说白了，那撕一个就全给他腿敲折就完事，再换撕一个人。你们撕一个不行，咱换撕一个。我就不明白，我们14亿人里边，对吧？咱不，咱得七亿老爷们儿，这七亿老爷们儿里找不出来这撕一个。问题是，我也不明白那108个人里边，对吧？那108个饭桶。对吧？108的就包含这个饭桶，他们都是做什么的？他们的意义又是什么？真的就是真是给饭桶盛饭的，我就服了。就这么一个东西，一而再再而三的，对吧？打着国家的名号去丢人，国家竟然不制止。说句实话，你要是谁，对吧？说一句国家不好，那可能给你抓起来都枪毙了。问题是，那这么丢人的事儿，为什么没有人出来制止，没有人出来管呢？就是说白了，足球这个东西对我们真的这么重要吗？一个屡战屡败、屡败屡战的这么一个球队，现在已经不是战赢战败的东西了，你知道吗？那不踢根本就不给你玩活，到那嘎达就溜逛街。说句实话，我也真希望啊，给全世界的这个足协提个意见，以后跟中国踢球，知道不？对方守门员工资一定得减半。为啥呢？你说完了，守门员就搞门前站90分钟，你说要么他都多余，要不我说吧，以后跟中国比赛。就是咱这么大的国家，对吧？咱商量商量，咱对面守门员就别放了，再放条狗，对吧？放条那个喜欢玩球的狗，咱整个狗当守门员。我估计这样的中国还有机会出现，对吧？最起码射门的时候，这个狗的反应能力可能比人稍微低那么点，但也不一定。你要碰到那狗，可能比人守门守得好。那我估计那可能中国人一个球都进不了了。我也真希望以后就真的就给人门前放条狗吧，最起码给中国点安慰，给我们国家人点安慰。最起码咱知道了，门将不是人，是条狗。我们还有点信心能去看这场比赛，对吧？那你说人踢不过，狗还踢不过吗？但是往往你会发现，可能那个狗啊，真的无聊死。他可能90分钟下来，他连球长啥样他都看不着，挺悲哀的。最起码我这么认为的。求求这些关于搞足球这些东西了，你们这样就特别这种媒体，咱就别再唠中国球了，行吗？特别是男足啊。就别让他们出现在我的视野当中了，我是真接受不了了，就是太恶心人了。那真就是胸前挂袜子，自咬不臭，癞蛤蟆爬脚面，不咬人膈应人。好，就说这么多，谢谢大家。